这天生我有才，咱是不是要唱一首歌？啊，唱歌？对，我以为要开上一台车呢，然后你在这儿给我们现场表演，在这台上车掉头哈。行，唱歌，我们接下来把舞台交给李天宇。下面我唱一首《明天会更好》，在场的 boss 有会唱的，可以大家一起合唱。谢谢大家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记忆风干凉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影迹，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，初唤醒清晨，大地光彩重生，让的泪水随你的面容，唱出你的热情，伸出你双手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，让我拥有你真心的面孔，让我们的笑容震撼着青春的骄傲，让我们期待明天会更好。有点紧张，不好意思，谢谢大家。哎，天宇，你为什么选这首歌呢？我觉得这首歌首先比较有意义，然后歌词呢和这个旋律呢也是非常好听。所以你觉得唱的好不好不重要，就唱的好不好不重要，大方唱就行了。